诶 Miko 你有没有发现我们马来西亚人超爱讲 sorry， 但是其实根本不是在道歉呢。Yeah man， 有时候你只是有过个马路，也讲 sorry 啊 sorry 啊，明明对方才该让路。Exactly， 马来西亚人的 sorry 呢，很多时候是一个万能沟通润滑剂。就像是怕尴尬啊，怕被骂，怕冷场，或者只是想讲点什么的时候，我们就 throw 一个 sorry 出去先。Yup， 但这也很好玩呐。讲 sorry 哦，有时候其实是 excuse me 的意思。对对对，像我进电梯的时候，人家已经按着门，我还是会讲 sorry sorry thank you。你看，就是马来西亚死客气。那种电话里 signal 不好听不清楚的时候，也是sorry sorry can repeat 啊。那个 sorry 不是我错，是你赖烂啦。 So true， 不过有时也有一点 confusing 啦，外国的朋友可能会以为你真的在道歉呢。对对对，所以小科普一下 ，sorry in Malaysia equals 不一定是对不起，更多时候 equals 不好意思，借过一下，你再说一次。 Nice one。所以如果你来马来西亚听到 sorry sorry， 先别 panic， 人家只是很习惯讲罢了啦。 That's the Malaysian way。我们讲话不只是 communication， 是一种culture来的。